接下来是由资深媒体人、芝加哥时报主编李柱华所带来的最新时事观点评论。李柱华观点：2024年第一场大雪，周末暴风雪将来袭，美东北和中大西洋区2000万人受影响。没有瑞雪的圣诞节过去了，2024年的元旦，美国依然看不见皑皑白雪，让你倾听到雪落下的声音，完全没有诗意。但是根据国家气象局的预告，这个周末一场大型的暴风雪将袭击美国东北部和中大西洋地区，带来今年首次的大雪和危险冰雹，预计有2000万人受到影响。同时，气象局也预报，伊州将在下周迎来第一个强大风暴系统，并出现一个天气模式的转变，带来更多的降雪和寒冷天气。美国多地在经历了创纪录的温暖12月后，新的一年带来了新的天气模式，所以1月的天气故事将截然不同。国家气象局预期，新年的前2周，一个更冷而且活跃的天气模式将影响美国大片的区域，华盛顿、DC西特区、费城和纽约市等地将迎来2年多以来的首次重大冬季风暴。去年从维吉尼亚的里奇蒙到纽约市的整个 I-95走廊几乎都创下了低雪年的记录。纽约上一季只降下了2.3英寸的雪，创下新低纪录。这是中央公园首次在12月或1月的冬季没有降雪。纽约市687天，费城702天和巴尔的摩703天，正经历着记录上最长连续天数没有超过1英寸的降雪。华盛顿特区713天和里奇蒙715天也正处于第2长的无重雪期。这次将袭击东北部和中大西洋地区的大雪，将带来冬季首次危险的冰雹。气象专家表示，这一次的暴风雪会为美国东部部分地区带来多达12英寸的积雪和0.3英寸的冰雹。在此之前，该暴风雪将于今日穿越东南部，进入中大西洋地区，带来大雨，甚至在墨西哥湾沿岸地区引发一些严重的风暴。我们现在已经达成了共识，恶劣顽强的天气绝对是全球暖化所造成的结果。市井小民必须面临由恶劣风雪所带来的挑战，特别是当身为驾驶员时，下雪的道路将带来麻烦，积雪覆盖的道路以及随之而来的盐渍和残雪会激怒不耐烦的司机，并因此造成路怒症争端。行车安全人人有责，冰雪天如非必要，应该尽量减少出门。专家建议的应对技巧包括携带冬季应急旅行工具，听取天气和旅行资讯，油箱里至少要有半箱油，手机不离身。在积雪覆盖的道路上驾驶时，不要使用巡航系统。如果被雪困了，在救援人员到来前留在车上，每隔1小时左右发动一次引进，但要确保排气管畅通并保持通风。这些简单的预防措施确保你和家人的安全。在我们饱受到疾风暴雪与冷风寒流肆虐袭击的时候，外在环境变成了一个冰天雪窖的雪城，在工作与生活上造成许多不便。大自然的环境似乎是在考验着人类的健康。本来嘛，在经过新冠疫情严酷折磨之下，我们大家依然能够健康的活着，那本来就是相当幸运，也十分幸福的了。我们必须坚定人定胜天的哲理，来面对气候的考验，以及创造更有意义的人生。